提到二战期间的水上飞机，最知名的设计便是美国的 PBY 卡特琳娜。苏联也在二战期间通过租借法案获得卡特琳娜后，成功填补了水上飞机的装备缺口。虽然这批飞机在苏军服役表现尚可，但不少军方高层对此并不满意。多名高级军官认为这款机型体量偏小，有效载荷不足，还有人觉得设计已经老旧。于是历经10多年时间，终于研发出了别6大型多用途水上飞机。它以5门23毫米机炮作为基础武器，翼下4个挂架可挂载鱼雷、深水炸弹、水雷和航空炸弹，机身下部装有对海搜索雷达，用于反潜与海上目标探测。1955年时，我国海军也从苏联引进6架别6，组建水上飞机独立大队，为其换装新型雷达与电子设备，命名为轻6水上反潜巡逻机。别6虽在1954年开始列装，但它早在1942年夏季就已经开始研发。彼时的别里耶夫设计局提出了一款名为 MD-20的方案，这是一款双发重型水上飞机，最大起飞重量22吨，航程可观，防御武器配置强悍。但由于德军的快速推进，加上还要集中产能生产别4，该方案永远停留在了图纸。毕竟当时还有租借法案来的卡特琳娜填补缺口。1943年库尔斯克会战之后，苏联稳住战局且进入了反推阶段。别里耶夫设计局重新拾起当年被搁置的 MD-20草图，优化布局，完善设计思路后，并赋予它全新代号 LL143，计划在机头、机身两侧、背部炮塔、尾部炮塔一共安装6挺 12.7毫米机枪，机翼外挂架最多挂载4吨炸弹、水雷或鱼雷。原型机于1945年9月完成首飞，并开始持续约7周的试飞，11月中旬因冬季来临终止。此后数年间持续优化设计，新增多项结构，提升飞机操控性与可靠性，还换装与图4同款的新式发动机。1949年时 ，LL143 最终定型为别6完成首飞。最离谱的还是苏联用别6跟服役15年的卡特琳娜展开全面对标测试。结果就是这款飞机具备显著优势，操控、水上航行性能、飞行稳定性等多项指标均优于卡特琳娜。至1957年生产线关闭，一共生产123架别6。别6武器更换为5门23毫米机炮，分装在3座遥控炮塔内，在遭遇敌方战机时具备自卫反击能力。机翼外挂点最多携带16枚100公斤航弹或8枚250公斤航弹，机身两侧可挂载制式航空鱼雷，海平面最大速度377公里每小时，最大航程4800公里。机载电子设备也让别6拥有独立执行侦察任务的能力，与武器系统结合，使该机成为高效反潜平台。雷达、航空照相设备搜寻海面潜艇航迹。1958年时，一架别6持续追踪一艘潜艇长达4.5小时，全程没有被对方察觉。1963年3月23日，一架米4反潜直升机在北方舰队演习海域发现不明潜艇，多架别6紧急起飞，配合直升机、水面舰艇协同追踪目标。潜艇多次尝试摆脱跟踪，依靠别6机载水声设备持续锁定目标长达33小时。潜艇蓄电池耗尽后，被迫浮出水面。这正是英国海豚级柴油动力潜艇 S07海狮号。但从60年代初开始，别6已经难以有效对抗现代化潜艇，于是逐步被更新机型取代。别里耶夫基于别6成熟的机身布局，最终催生出别12，改用涡桨发动机，增加用于陆地起降的可收放起落架，航程与反潜能力更强，成为苏联海军主力反潜机。